川普政府入股 Intel 的结果，等于向全世界宣告 ，Intel 没有政府进来救不起来。这个时候台积电还没有进去救啊。如果美国政府跳进来的话，台积电是暗爽，因为这样一定救不起来。有一些东西是在吓唬别人，让别人细细准的哈，是在虚张声势的。因为他们这些私人企业的出身的人都知道嘛，你政府入股 Intel 的话，等同于宣判 Intel。大家好，欢迎收看富足金周期，我是主持人王志玉。台积电过高啦，创下了历史新天价，然后就震荡啦。那这个时候呢，大家又要担心了，哎呀，创了历史新高，然后你看它马上就有压力了，到底这个时候还能不能进场呢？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好好回过头来检视一下台积电最近它的基本面，还有它的一些新闻，我们要如何解读呢？今天现场我们就请到了总体经济学家吴嘉龙老师来跟我们分享。嘉龙老师好。志宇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来，我们在这个有的时候市场非常震荡的时候，我们就要听一点这个总体经济，然后呢，这个基本面分析。这个时候呢，你抱我们的神山会抱得更有信心。我们来看，我们在网络上做了一个调查，台积电股价创新高，到底还能不能追？刚好一半一半，一半的人觉得股价会看2000没问题追上去，另外一半觉得居高思维要小心啦。同样问题，我要请教嘉龙老师。我们就让一部分的投资人去居高思维，小心就好，在旁边看啊。另外有实力的、有耐心的人呢，这个进来啊，长抱这个长期持有台积电啊。那老师你会是哪一边？我是哪一边？台积电接下来1300、1700、2000点，当然是选择长期持有嘛。哇，是，所以呢，今天张老师来告诉我们这个到底他理由是什么？不过呢，我们首先来看看这个资深半导体的一个分析师陆行之，他最近呢就分享了一个，他说他身边有很多这个台积电大富翁，然后呢他就跟大家分享说，他观察这些台积电富翁，还有他自己操作台积电的一个股票的一个心法。他说要怎么样投资呢？他5大招。第一，总是长期持有，避免择时，就是不要选时间杀进杀出。第二呢，神山部位台积电部位要超过一半，拉回再加码。第三，收到股利要持续投入存股加码。第四，看长期竞争力，不关心市场杂音。第五呢，他说要提早赠与台积电给小孩，免得赠与税越来越贵，因为台积电股价会越来越高。他说这叫5大投资心法。好，那这5大投资心法，我要请教一下张老师，你认同吗？基本认同，不过他不用讲到5条，他浓缩成1条就好。就是长期持有，有拉回就加码，就这样完了，就这样子，对不对？对啊，因为你长期持有，你干嘛去管那些杂音？然后呢，你至于要如何那个给小孩这是那个家庭里面的财富配置这个一般投资人每人各有各的状况，这个没有参考性啊。然后收到股利持续加码就是长期持有的概念嘛，一样嘛那这个也这个有说跟没说一样所以他基本上就讲2点，一个长期持有，一个有拉回就加码就完了。其他的话是属于私人理财家族理财，这个不用讲给投资人听那张老师对你自己的部位多少，这个你也不用讲给别人听简单讲就是长期持有，有拉回就加码。好，这么看好台积电，理由是什么？是这样子我们看到台积电上涨过程中都出现压力或拉回，是这样的因为它拉回的时候，它有道理嘛，有原因嘛对比如说这个事情那个事情然后呢就拉回。比如说最近有一个说法是说，那个生成式 AI 的报酬率是95%是没有报酬率，报酬率很低。那这个把美股吓坏了，美股大跌，然后台股就跟着跌，是这样我跟投资人们讲一件很基本的事情，就是成长性的趋势包括个股包括族群，在技术创新 AI 产业革命的推动下，你一定有一些前景，或者这个就是说相对美好的前景，但是这个前景经常会被质疑，真的吗？真的吗？这样子。对。然后有什么道理让你质疑的话，行情就杀。所以它涨的时候就是慢慢涨，一步一步涨上去。一有什么恐慌的时候是大跌，风吹草动，叫做缓涨急跌。这种结构呢是牛市的结构，都是牛市。对，成长过程中总是会有一些问题让你担心，说我是不是太乐观？对。然后呢？吓坏了，然后杀完了之后一看，没事了又反弹回去，都这样。就是说因为你是成长股，所以你会给比较高的本益比，是。然后呢，你整天享受着这个上涨的乐趣，
跟获利，但是你也提心吊胆，就这样。然后一有什么事情出来啊，赶快卖啊，是这样子。然后卖完了之后发现利空出尽，然后又回来。对，你看看前一阵子之前到了1100不是下来吗？到了1000的跌下来，到1100下来，现在到1200一样嘛。对，就是所谓的风吹草动啊，你就是怀疑每一条绳子都是蛇，对不对？那然后发现啊，原来不是蛇啊，然后又回来。你看当初到了那个1100或者1100多一点的时候，是跌下来，它一度跌破1000，跌破900，跌破800，对，有什么好怕的？等事情过了之后还要回来，为什么？那是因为台积电的国内外产能还没有完全量产嘛，它完全量产之后，还会对它的营收获利来个加分嘛。所以现在很多人估计目前这个年度的话，大概是55块到60块，新台币是它的 EPS，如果本益比20倍的话，就1100到1200，就完全合理嘛。目前的这个价位，就加减100块波动都完全合理嘛。那将来呢？将来下一步的话分别是比如2年后、3年后。那么可能会看到85块、90块，或者95块、100块。然后这样的话，你想想看嘛，85块就是1700嘛。对。90块的话就1800嘛。对。如果是100块的话就是2000嘛。哇，就是给它20倍本益比去算。大约两年到3年后，这些国内外产能都陆续都开出来的话，估计对它的获利是加分嘛。对。你都知道这种情形的话，除非它的工厂被炸掉了还是干嘛，对不对？你可以预期得到台积电的基本获利会水涨船高，正在走上升趋势。然后在这个过程中，经常会有风吹草动，来让你对自己的乐观产生怀疑，是怀疑自己，怀疑人生。对然后呢就变成什么金涨啊？我们俗称的金涨就是这么回事。所以你要知道会出现金涨的不是坏的股票，不是下跌趋势的股票，下跌趋势是反过来，每天都在跌一点，然后偶尔反弹，强力反弹，对，那个空头吓坏了，大概行情结束了对不对？就是空头会自我怀疑，然后赶快抢补，反跌急涨，这个就是下跌趋势。所以这个老师所谓的牛市就是这个行情在半信半疑当中，它就一路的向上了，这样。对。所以老师就是持续看好 AI 的一个前景，所以就是对台积电非常放心，对不对？AI 的需求爆发是肯定的，然后你说生成式 AI 的报酬率有些很多。95%，他说95%是零报酬。那如果过一阵子，他告诉你说，原来我们估计错了，原来他有报酬，那你不是给他耍着玩吗？对，你不用担心嘛。不担心。任何技术创新带来的产业革命，我再强调技术创新带来的产业革命都是走长期上升趋势，而在这个趋势当中，3不5时，大家会自我怀疑说，真的吗？然后就变成什么？就是说会有拉回的结果呢，发现其实也不是那么紧张又涨回去，所以这个我们就俗称嘛，叫金涨，就这个回事，这么回事。就是这样子，所以台积电可能就是走这样的一个模式，金涨这样的一个模式那再来我就要请教嘉荣老师了。目前呢，我们看到了大家对于台积电这个创历史新高，然后这个拉回的一个幅度非常大，然后大家就有点担心，是因为现在市场上的确有非常多这个绘声绘影的消息，大家觉得是对台积电来讲是利空。比如说呢，有人说他现在一直到美国去投资，然后川普好像又不断的要求他要投资更多再更多，会不会投资到最后通通变美积电了，然后台湾的台积电反而被掏空，我们技术都外流，有这个可能性吗？完全没有。第一个掏空的问题是这样，所谓掏空是指技术跟产能台湾这边空掉了，然后转到美国那边去。对，那这个没有可能没有可能，连转到日本跟中国大陆那边都不可能，你还转到美国嘞？可是川普就一直硬要我们去不，川普要的是在美国的本土有足够的产能，但是这个产能显然不是美国人来做出来的，对，是台积电这边的人做出来的，但是只是它的地点在美国本土，对，这样而已。为什么？当然嘛，就是战争爆发再来从台湾进口晶片来不及嘛，就这么简单。我以前讲过了嘛，是。好，那是这样子，那个台积电的技术早就被人家这个想要窃取，对，想要那个偷盗，然后呢，别人发现这样也不行，怎么办？挖台积电的工程师、研发人员，然后呢，挖团队、挖主管，这时候已经干过了。然后呢，有没有看到哪一家企业或者哪一家这个市场对手，因为这样的结果能够跟台积电竞争？没有，三星也挖过，英特尔也挖过，都挖过。对，你以为拍1000张、2000张的照片就可以那个把技术
窃取走了。这就是最近的2奈米的一个产线被拍了好多照片，很多人不了解这个根本，我告诉你，拍1万张都不行。为什么？那是因为我可以回去拼凑啊。当然不行哈，那个东西是对台积电来讲没有伤害的情况下，台积电觉得时机成熟了，他知道是谁干的，他时机成熟了，把它抛出来，等在委婉的警告日本那边，你们不要动这个歪主意。这事情在台积电掌控下，我基本上认为真的。日本的国家队 Rapidus 是在7月中旬的时候宣布的嘛？对。你以为台积电不知道？早就知道了。那个所谓在什么地方人赃俱获啊，证据，那就早就在跟踪了。对他们跟踪了很久。在 Rapidus 拿到以前几个月就已经在跟踪，在知道了。所以这事情都是按着差不多时机成熟就抖出来。我告诉你，这个事情有产业面跟那个国家安全2个方面，我来讲一下。第一个呢，有人已经说了，他拍1000多张嘛，然后转给日本那边的 Rapidus。对。中间人是东京威力科创啊，对不对？那是这样，拍1万张都没有用。为什么？因为那整个制程当中啊，会有一些东西不在照片里面。不在照片里面。对，你不要以为说你知道这个参数那个参数就真的可以做啊，这个不是那么容易的啦。所以台积电保密防谍做得很厉害，对不对？听说它有很多断点。就是每一个工程师，你会接触到的东西只有这一部分。那你知道那一部分是不足以威胁到它整个产线的安全，这样。我说，他现在拼凑了1000张嘛，因为那个整个生产过程不是参数而已啊。重点还不是参数而已，他每一个客户的订单，他可能都要临场去测试，说这一次要采用什么参数比较合适。所以你拍那些已经测出来的那些参数，是不等于我接了下一笔单照这个参数来所以可能每一个台积电是每一次一样的。对，每一次客户的新单来，根据这个客户去调参数，调好了之后才按照这个去生产。你把那个参数拍下来有啥用啊？对你又不是同一个客户，同一批货，不是都不一样所以是没有用的。对，那个其实没有用，因为没有用，台积电才会那个什么脸不红气不喘的来告诉大家。对。所以我套空的问题是这样嘛，因为台湾还在设嘛，台湾的生产线饱和了之后，你说怎么套空嘛？能设的都设了，我告诉你，台湾的工业用地会被扫光被台积电扫光，对不对？不止就整个供应链，然后呢，再下来什么供水供电压力大家会很头痛对，所以台积电迟早要去外面设产能我告诉你，这一定要的。是。然后呢，现在我们假装说因为川普关税来，我们不得不去设。其实台积电心里面窃喜暗喜，很开心，对。然后再来这个有关 Intel 是这样。对，川普说要台积电去救 Intel。对，救 Intel 是。那我没有，我跟你讲，我们一般人怎么想的，就会觉得英特尔是台积电的竞争对手，这一点对不对？对嘛？对嘛？他是竞争对手。那现在我要去救我的竞争对手，这样不合理啊！我去培植我自己的敌人，怎么对？当然你不是培植敌人，你只是让敌人不死而已嘛。我让他不死。你不是把敌人养大。那我把敌人弄死不更好？不行啊。为什么不行？好，现在这个就是所谓反垄断调查的问题了好，我在美国的时候看到一个例子。30年前，当年的那个 CPU 那个年代，个人电脑那个年代，就是 IT 革命那个年代。那我们都用 CPU，CPU 就 Intel 所以 Intel 是那个美国之光不是美光是美国之光。美国之光。然后呢，那个时候市场传出一个说法，我那时候印象非常深。他说英特尔的市占率80%，然后呢 AMD 的那个市占率，它的对手20%。其实Intel 完全有实力能力把 AMD 打死，可是他偏偏不这么做，他不能这么做，他不吃下100%的市占率，他要把 AMD 养在那边，为什么？他在应对反垄断调查，反垄断调查是很严重的事情。台积电的优势会持续，它的市场占有率会扩大，对，然后它的毛利率也会维持或者更好。它的竞争对手其实是压力非常大，吃不消的。你看看三星的那个晶圆代工，从市场占有率19%，到9%、8%、7%，对，三星所以其实你不要以为说台积电好像承受很多压力，你去想想看，它的对手更惨。台积电的对手有什么身段能够像台积电这样来应对各种压力？所以台积电不给他的对手一个干脆。对，就是说台积电要把英特尔，现在反过来了，英特尔变成是弱者对，台积电是强者，所以台积电要把英特尔养在那边，不能要把它救活，不能让它死掉。然后让它一息尚存，对，然后也不用把它养大，也不是把它养大，只是让它不死就好，苟延残喘，让它不死不活的供在那边但你不能消失，我不能没有对手，对，因为我没有对手我就垄断。而且台积电的股份就算入股对，也不能超过50%，我们要让它永远都是美国人的晶片制造公司。
哦，就是我有一个对手是你自己美国的，就有对手嘛，市场对手存在嘛。对，如果台积电把它打死了，那人家说哦，你垄断嘛。那因为台积电的优势肯定还会让它在市场上，南征北讨了，扩大占有率了。是，所以它以前53%我记得，后来现在到了66%左右，将来会过75%，降80%迈进，会像当年的 Intel。所以当年的 Intel 把 AMD 养在那边，不把它干掉，这会变成今天台积电应对 Intel 的基本，所以是一个最好的范本。对，你也要有对手。对，英特尔是很好的一个对手，因为它是美国的，对不对？所以我就帮你让它活下来，对，但它可能活得不是很好。但没有关系，没有关系，你就留在那里，对不对？但是你不可以完全把它干掉，不死不活。不死不活的英特尔，这样子是 OK。我不会把你养肥养胖哈，但是总而言之你也死不了。你还有一口气就好了，你也死不了。你在川苦就好了，这样子。然后你整天忙着说我们要怎么样来救 Intel， 然后 Intel 的董事会啊，那个内部高层会议啊，不断的开会不断的换执行长不断的要摸索策略，说到底我们晶片设计跟晶片制造要不要切割，你们就忙着讨论这些就好总而言之你们不要死，不要死就好，对不对？但是现在美国提到说他们要入股英特尔，这个会不会是一个未来台积电的一个危机？如果它背后里面有股东是美国政府，这样会不会很可怕？哎呦，美国政府要是入股的话 ，Intel 是真的很难救。真的吗？为什么？美国反而是猪队友，是不是？对，美国政府入股的话，我告诉你，Intel 就废了啦。真的吗？你开玩笑什么？美国是私人资本主义的大本营呢。政府什么时候去入股哪一家公司？政府入股等于宣告 Intel 没救。真的是这样。那你 Intel 有救，干嘛政府入股？政府入股是发出错误的信号。他们不晓得，他们这样玩的话，细跳。可是现在川普不是说他都要入股吗？他甚至还讲以后晶片补贴，他就不补贴钱给你，他直接入股你啊，这会不会有可能？那台积电他现在的逻辑是说，因为我给你补贴，所以入股，不是说我入股就不给你补贴，不是的。他是因为你曾经拿我补贴，对。可是呢，Intel 是美国公司啊，美国政府可以啊，台积电不是啊，你要来的话，可能还有很费周折的啦，应该不至于，因为美国政府入股的话。没有潜力吧？你说电话、钢铁、航空哪个行业是你政府入股？可是川普现在做很多事都没有潜力。那川普政府入股 Intel 的结果，等于向全世界宣告 ，Intel 没有政府进来，救不起来。是这个时候台积电还没有进去救台积电还没有进去救。如果美国政府跳进来的话，台积电是暗爽因为这样一定救不起来所以这个讲回来，就是老师觉得这个美国政府现在可能是川普说说而已，不可能真的入股这些这个私有公司嘛。他们这些有一些东西是在吓唬别人。让别人细准是在虚张声势了。因为他们这些私人企业的出身的人都知道嘛，你政府入股 Intel 的话，等同于宣判 Intel 残废所以这个是老师觉得不太可能嘛，对不对？那我们总的来说，不是，我不是说不太可能了，而是说他有可能真的这么做，但是这个是个愚蠢的对策。愚蠢的对策。那对于台积电来讲呢，就是这个。其实这个江老师一直以来对台积电是非常有信心的，从大家对台积电还很怀疑说真的假的，江老师就一直很确定的告诉大家说不用担心，对不对？我们一定看到它创历史新高。那真的一切就如老师所讲。那我觉得江老师是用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方向在看这整件事情，所以对台积电未来会非常有信心。但是对于我们一般的这台湾人就会很担心说，台湾这是我们的护国神山，但是会不会有一天护国神山反而在美国的厂更多或者是他也到日本去设了，到德国去设了，他都到外国去了，然后对我们来讲就会觉得我们家的宝贝怎么现在好像变成别人家卡嘴，这样会有这种担忧。那对于这样的担忧，张老师怎么看？第一个，你到美国设厂的时候，你会启用到美国的人才。美国有很多晶片设计的人才。他们只是没有晶片制造。委托台积电代工。那么台积电去美国设厂的话，当然美国把这个缺的拼图补起来，但是台积电也因此可以利用到美国的晶片设计人才。台积电的话也会运用到美国的其他领域的人才。而不是全部在靠台湾这边的人才供应。那台湾这边的话，肯定几乎迟早人才会被扫光。然后到时候还是要补人。那台积电去美国、去日本、去德国设厂，都会用到当地的科技人才，不是劳动力是人才。对，那这个对台积电来讲是扩大、巩固跟扩大它的领先优势。你现在看嘛，三星要去美国启用那边的人才，因为其实制造跟设计之间最早产生这种互补性跟垂直整合的是谁？你知道吗？鸿海。
鸿海也是靠代工起家，对不对？可是他很懂得跟那个产品制造端那边就来讲，我这边可以怎么做，模具可以怎么做啊？然后呢，他那边设计的人就可能就往前设计，然后他设计好以后就问他说：“你这边行不行啊？能不能制造？”所以制造跟设计是密集的互动的，不是说你设计完之后就交给我来制造的，不是的。他在设计过程中就考虑到制造能力、制造端这边的那个反应。是对。那现在一样啊，台积电在晶片上，如果是从制造端往设计端靠拢，或者设计端会制造端可以怎么做？那会影响到设计嘛？设计跟制造的互动会变成下一个优势。然后其他国家其他国家的竞争对手就跟不上。是。然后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台积电里面其实用了大量的美国的设备，还有荷兰的光刻机，在大陆还有日本的化学材料。是。台积电自己是有人才没有错啊，制造端的话，它也有很多所谓制程创新，它也有很多专利，那个制造过程中有很多技术的那个专利的问题，所以呢，台积电在台湾这边把人才都用光了啊，工业用地都用光了，我说到最后，因为全世界的订单几乎都过来，对，相当大的部分都会流过来，所以台积电到最后还真的得去海外设厂。那而且不但解决土地问题、供水供电问题，而且还增加人才然后增加跟上游的设计端的互动，这些都是竞争力。所以这些其实都没有不好，对不对？对，本来一家这个企业它要这个往大了发展，就是要这样做。比如说以前我们做笔电。5条生产线全部转移到中国大陆去，台湾就没有了，这叫掏空。对。可是现在不是啊，台湾就满满的啊。台湾这边能设的厂都在设厂啊。就是魏哲家已经讲了，他从美国回来的时候，在总统府记者会说，台积电还有11条生产线。后来我听到一个说法是说9条生产线，就说台积电的生产线它一设的话，供应链一定要跟上的嘞。对。所以呢，台湾的工业用地将来是很可能会被扫光了。然后呢，北部不够了往南部来，南部不够了往中部去。对。然后呢，这个会有助于房地产然后呢，就是大家不用担心说台湾这边的产能被掏空还有美国那边一定会要求尖端技术，就是最先进的那个制程，台湾美国同步。他不会说让你台湾先领先个一些时段。我们现在是这样啊，台湾先领先，就是台湾领先一些时段，然后美国这边再采用，对不对？这样也不会啦，美国一定会要求同步啦。那如果同步的话，对台湾来讲会是利空吗？也不会啦，也不会，因为现在真的是全球的 AI 晶片需求太严重，然后台积电根本做不完，是所以到时候肯定要分一些到海外厂。所以今天的重点在于说，你要观察的重点不是这些。而是说台积电的竞争力、竞争优势有没有动摇，这才是关键。如果它的竞争优势没有动摇还在的话，你不用担心这些技术性的一些所谓杂音了。都不担心。所以呢，就回归到刚刚这个嘉龙老师告诉大家，你要怎么样操作台积电了，就是长期持有，然后有低你就继续加码，是这样嘛？对不对？所以呢，大方向来讲都完全不担心了。那希望这个听完今天的这一集之后，大家对于这个台积电未来就会更有信心，我们抱着股票呢就会抱得更安心了。那今天非常谢谢嘉龙老师，谢谢嘉龙老师。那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喽。大家对于台积电还有什么样的想法？还有你哪个还担心什么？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喽。我们下回见，拜拜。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就能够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最新消息喽。